下午好，是的，今天是星期三，欢迎大家来到一熊的直播间，让熊陪你们聊新闻、谈新闻以及说新闻。是的，今天已经来到了7月24号，马上呢，再过7天就迎来了8月份了哈、哦。那么今天我们知道是6月19，对，6月19观音诞哈、哦。那么祝所有的人呢都身体健康、平安哈、哦。最重要的是，观音诞。大家都健健康康哈、哦，所以我们讲无白无波比啦，无借无惊起哈。是的，马上我们要进入了8月份，还有7天，因为7月有31号。那么进入8月份之后呢，我们很快的过了中元节，哎，马上迎来中元节。那么过了中元节之后呢，马上就是中秋佳节哈、哦。所以呢，很多人都在开玩笑，这么早就推出了那个中秋月饼，你们到底有没有把大师爷放在眼里的哈、哦？因为我们要先过完中元节了之后，才过中秋节哈、哦。那么中秋节一过的话，更快了哈、哦，马上9月9，哎，九皇爷诞辰哈、哦，然后很快的，我们又要新年了哈、哦。哇，时间过得很快，那么没有关系，时间过得快的话，只要我们珍惜当下，只要我们哦。应该做的、应该完成的事，把它做完了，那么就是好事了哈。是的，大家下午好。是的，志伟下午好。阿善，哎呦，问话要问这么久，这个程序是要经过的啦哈。Jerry Yong 下午好，邵燕翁下午好，阿丽小弟 Carrie， 是的，谢谢你分享哈。赵冰红，阿哥下午好 ，Good evening 哈。是的，第丁转傍晚好，阿翁伟珍下午好，是的，修金 ，Sandy Lau 发哥，是的，大家按个 like 哈、哦，谢谢修金哈、哦，是的，欢乐时光到，这个还好了，这个新闻昨天小孩子回来了，我们可以欢乐时光哦，不然心里一直开开哈、哦，亚马摩多跟你句话，美斯 ，Hello， 下午好 ，Alice， 孙德下午好，伟珍好久不见哦，你都没有来，当然见不到啦。叫 Ben Lim 下午好 ，Boson Richard， 是的，阿丹下午好 ，Pauline， Annie 下午好，佳辉下午好 ，Yesi Kim Lin 邱荣叶珠金英林，是的，2025年1月。29号就过年了啊，很快的哦。要知道问我了，不用那么麻烦才来猜气，为什么呢？难道你也是另一个什么什么什么大师？好，你知道的话，那你告诉我们哈、哦、啊，我们不猜测，也不乱传谣言，但是你可以告诉我们哈、哦。哎呦 ，Hello， 下午好，李根兄 ，Dana， 是的，秀英、丽华、明德。怎么样才算认识？认识的话就是我知道你，你知道我啊，叫认识哈、哦。今天时间过得很快哦，所以不要浪费时间。真的，下午好，都是摆档的小贩哇！来，这位帅哥哈、哦，你是不是柔佛人？第一，第二呢？你知道的事情，只要是正确的、对的，你可以告诉我们，欢迎你哈、哦。整风下午好，是的，我们。大家都下午好哈，好，待会我们要重点讨论的是呢，今天呢，警察依旧在问哈，叫大家稍等。然后呢，据说呢，这个第五个嫌犯是认识这个廖小妹的哈，所以很多人都在猜，第一动机在哪里？因为做一件事情你要有动机哈，所以待会我们来聊一聊到底。这个当然我们在聊的时候呢，我们不能无中生有哈，也不对其他人造成伤害，我们可以聊，但是动机是什么呢？政府告诉我们，很快的他就会告诉你什么事情了。好，我们先来看第一则，线上的朋友进来的帮我先分享，帮我 like 一下哈。Yes， 九号哦，帅哥是九号人哦，可以告诉我们你所知道的事情，但是。不可以，哎，不可以无中生有啦哈、哦。其实是可以的，我们可以分享，但是我们不要
谣言，哎，也不要传言哈、哦。来，有话的朋友告诉我们，依兰下午好，美香，真的是认识的吗？修静哈、哦，认不认识呢？我个人觉得啦，哈、哦，应该是认识啦，不然你很难带走小孩啦哈、哦。然后待会我们来聊一聊，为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我小时候也像他这样，父母在巴沙马拉卖东西，我们也是出去玩的啊，玩到一个时间回来，待会我们来聊一聊哈。哦Jenny 下午好 Janet 星期六槟城有活动吗？我们没有去，有这个活动吗？什么活动？星期六What's up 李传的红人真的吗？修金哪一个红人哦？依兰下午好，谢谢你分享了。希莱利，哇，你不是在哪里就是在飞机上哦？哦，你飞去 Australia 工作哦？现在 Australia 应该是冬天吧哦，注意哦，防寒工作要做好哦，很好啊，一边工作一边可以看看 Australia 哦， Australia 我还没有去过呢哈、哦。好，桂华里下午好，所有线上的朋友们进来的，请帮我做一件事情，帮我点一点 like， 然后帮我分享哈、哦。我们先来看第一则新闻先，好、哦，那么我们的部长说什么呢？他说哈、哦，其实哈、哦，这个社交媒体哈、哦。的遵守度呢是很低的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社交媒体很多都不听话的，因为呢，不管你是报纸也好，传统媒体也好，新媒体也好，你都要遵守国家的规则。譬如什么呢？譬如我们当然不能人身攻击，不能诽谤，然后我们不谈所有那些宗族宗教的问题哈、哦，我们不伤害人哈、哦。但是呢，有很多社交媒体呢的遵守度是很低的，也就是说不听话哦。那么呢，我们从这个廖小妹的事件我们可以看到哦，既然有一位灵媒哦乱乱猜测，终于自打嘴巴了哈、哦。他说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，到最后其实不是这样的哈、哦。所以呢，社交媒体呢，作为社交媒体也要有良心哈、哦。当然，我们的部长说呢。社交媒体呢遵守规则是很低的，不过呢这个遵守度最高的呢 Facebook 有 85%， 然后这个 Instagram 有 88%， WhatsApp 有 79%， 所以呢遵守度的话呢，这三个平台呢哦，这个媒体平台还算是不错的， Facebook、 Instagram 跟 WhatsApp 哦。然后呢部长也有说什么呢，现在有很多传统的犯罪活动经过网络世界哈、哦，所以呢，大家要注意哦，在网络上很多你只可以读、只可以看，或者这边听、这边就出来了，很多是不能够被相信的哈、哦。所以呢，大家作为一个成年人，你要知道，不要人云亦云哦啊，因为有时候网上的新闻很多。也不是全部啦，很多是骗人的，是虚假的，所以你最好用你自己的眼光去判断。然后呢，也不只是看新闻而已，很多、哦、我知道疫情过后、哦、很多犯罪集团通过这些社交媒体呢进行诈骗啊，进行诈骗，他们的能力甚至高过很多社交媒体都被他骗了、哦、所以呢，他们就利用这条社交媒体骗钱、骗人、骗感情，什么都骗哈、哦。所以呢，记得大家要注意了哈、哦。你看社交媒体的话呢，你要自己有判断是非，你不要全部都听哈、哦。我跟你讲，不然的话呢，你被骗的话呢，真的政府也没有办法哈、哦。所以呢，请大家注意了哈、哦，因为我们现在是网络时代，我们每天都会上网，每天都会通过新媒体买东西也好。看新闻也好，哎，或者是沟通交流都好，或者工作都好，但是注意了哈、哦，社交媒体的话跟人是一样的哈、哦，逢人且说三分话，未可前抛一片心哈、哦。社交媒体跟人是一样的，你不要傻傻对人也是一样，对社交媒体一样，不要傻傻一片心整个抛出去哦，到时候你被骗的时候呢，为时已晚哈、哦。所以大家注意了。社交媒体有它利的地方，也有弊的地方哈、哦。有帮助你哎看透世界各地，
当然要小心啊，也会骗你的钱，骗你的感情，骗你的人哦。好，我们看第二则新闻。是的，华明下午好，啊，美玲下午好，阿秋，Cogan Hun 下午好 ，Malvin 叶秀，严明章下午好 ，BC 郭良 ，A 是的，冠军下午好，是的，光华日报，是的，梅香下午好 ，Lai Heng Chung 下午好，思梅，福江金大家都好哈、哦，姚金丽下午好，瑞华是的下午好，修建丽哈、哦，大家下午好，好，我们来看今天的这个新闻。哎，今天我们知道哈、哦，廖小妹呢，被拐带的这个案件呢，昨天终于有了，哎，非常非常好的圆满的落幕了哈、哦，廖小妹已经回家了，回到妈妈的身边了哈、哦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哎，我们要看这个疑犯啊、哦，所谓的疑犯，那么呢，有传闻呢。这个第五个疑犯呢是认识米童的，也就是说呢，哎，这些五个人里面呢，第五个疑犯哦是认识米童的啊、哦，所以很多人都在讲，因为小孩，你不要以为他是小孩，他也能够认人的。通常呢，能够带走小孩的，我们不讲那种强硬的手段哦，能够带走小孩的都是认识的。或者他知道的，甚至是他周围的人哈、哦，所以你不要看小孩知道的、啊，你不能随便带他走的、啊。所以呢，就传闻说这个第五嫌犯是带走这个女童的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讲，很多人都在讲说，哎呀，这个妈妈做什么？我跟你讲，妈妈呢很辛苦，做小贩的。为什么我会跟大家讲这样呢？我之前我小时候我爸爸也是做小贩的，那时候呢把我们带出去，小孩嘛带出去，然后呢太小又不能帮忙，然后呢我们就在巴沙马拉嘛，就大家每个小贩的孩子都集中在一起哦去玩，因为父母亲在卖面的时候他哪里有时间，所以我们大家都去玩，玩到大概10点多11点的时候，哎，开始顾客没有了，哎，玩到很饿了很累了，所以那些小孩都会回来哈、哦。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也不能怪父母说，哎，父母怎么这么粗心哦，我们只能怪现在的人心险恶哈、哦。我们以前小时候小孩子出去外面，父母在那边把什么烂卖面，我们到附近那边去玩啊，一大堆小孩子。没有事情发生了，很安全的。可是现在呢，你说现在呢，这社会真的是让你不能够相信父母，没办法哦。父母要我们大家将心比心，不是所有的父母都能够把孩子的紧紧放在身边的，因为有时候工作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讲这个是一个社会的一个案件。然后呢，父母也是很辛苦的，必须要可能开档啊，做生意啊，哈、哦，所以呢，真的我们要体谅啊、哦，不止体谅大人哈、哦，我们也要照顾小孩子。是的，阿丽下午好哦，听直播，谢谢你 ，Vincent， 好久不见了，我 Sherry 啊，就唔熟啊，是的，佩丽丹下午好哦。每天5点半你要载老婆放工，只好看重播，没有关系，伟珍，你可以一边载老婆的时候一边开着听的。你是驾车吗 ？Golden Flower 下午好，来进来的朋友帮我点赞，帮我分享哦。所以呢，很多人都在猜说，第一，大家都说应该是不会猜啦哦，应该是不会是绑票哦，因为绑票的话，真的你需要很多哎，很多的金钱啊进行绑票，而且政府我们的警方也讲了，他没有要求赎金，所以排除绑票的这个事件。那么呢，到底他绑这个女童的动机是什么呢？很多人都说，哎，可能跟家里的人
或者可能跟大人有关系哈、哦。那么幸好昨天小妹妹回来了之后呢，被发现呢没有受伤的，也没有被伤害的哈、哦，所以呢真的感恩哈、哦，感恩小妹妹、没有被伤害。所以呢，假如你透过想法的话，这五个嫌犯带这个女孩子走的动机是什么呢？第一，幸好他没有伤害这个小女孩。第二，他到底要怎么样？没有人知道动机，所以警方告诉你了哦，叫你耐心等候调查，很快的他会告诉你他的动机是什么。所以很多人都奇怪，因为我们每做一件事情一定有动机的哈、哦，你没有动机是不会做事情的哈、啊。所以呢，当然这个小女孩已经安全回家了，我们大家都很开心哈、哦。尤其像前几天听到小女孩不见，哇，大家的心情不好。大家都很 down 哦，所以我们需要需要力量哦，需要力量。是的，好久不见 Vincent 哈、哦，傍晚好 ，Ann 伟珍，是的。然后呢，所以呢，很快的，我们可能会知道动机是什么了哈、哦。我们真的有时候人跟人哦，生活真的我们有时候好像 back low 的时候，没有什么能量的时候哦，我们比较负能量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给自己加油，要给自己正能量哦。就好像前两天，哇，尤其是身为父母的，听到这个小女孩不见，哇，大家都很担心。虽然都不认识，但是将心比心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来线上的朋友帮我点赞，帮我点赞一下，帮我分享哦。所以呢，大家都说要给自己正能量哦，就像这首歌这样哈、哦，整容笑啊 ，Good evening 啊 ，SD 哈、哦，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和受伤也不闪泪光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。飞过绝望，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，我看见每天的夕阳也会有变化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，给我希望。是的，我们有时候生活真的很无奈，很忧虑，现在的人哦，但是我们记得我们一定要坚强，因为我们有一双隐形的翅膀哈、哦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怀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，我终于翱翔，用心迷惘不害怕，哪里会有风就飞得多远吧。是的，我们大家加油。当你觉得你很无助，你很 bad road 的时候，你很负能量的时候，我们想想不用放，我们有一双翅膀，我们大家互相的加油，互相的给自己 Vincent Lee 我要以为教你哦，是的，我教你。若笑啊，喊你单，是的。所以呢，大家一定，当你觉得你没有力量的时候，你讲出来求助，朋友也好，家人也好，一定会给你一双隐形的翅膀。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。就算和受伤也不闪泪光，真的不要哭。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，飞过绝望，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，我看见每天有夕阳也会有变幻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，给我希望。是的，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都不要绝望，
当你觉得你没有什么力量的时候，你低能量的时候，你负能量的时候，记得你有一双无形的翅膀，隐形的翅膀会帮助你度过所有的苦难哦。是的，谢谢阿翁。明德李根兄，谢谢你。是的，谢谢伟珍哦，要多喝水哦，大家都一样。Sharon 跟明章 Penny Nice Song Song SD Margaret Zhu 好听，谢谢你啊。这个手钱又来了，有万能，有惊喜，有光华，有客厅，你真的是好笑哦。哎呦，太好听了，你唱歌，谢谢你哦。没有啦，我是君真诚啊，感动，谢谢你，大家都加油啦。秀珠笑啊，唱得非常好，进步神速啊，哪里有。严冰笑啊，秀官你进来了，好久不见哦。林生丽好久不见，我才看到你最近，哇，你帅很多嘞，又瘦又壮哦，看到你的 Facebook 哦。伟珍，是的，阿龟傍晚好，是的，你最爱听的歌哦， Pauline 就送给你了。Jenny，对，如灯柴，团结就是力量哦。所以呢，感谢我们的那个警察，也感谢社会人士哦，大家都寄好的能量，善的力量哦。所以呢，我们快找到了小妹妹哦，给点赞，谢谢你。是的，好，很关注这件事情哦，谢谢报道。是的，林神力哦，大家加油哦。温森拉，主播刚才叫我吃辣椒你咯，啊，捞是你咯，啊，李又是一个我的朋友咯，带好给你赞，谢谢秀珠。华华笑啊，是的，哎，阿丹好听，谢谢你 Rose， 谢谢，谢谢大家哦。现在的社会都不容易哦，朱理事的啊，阿神笑啊。所以呢，我讲了，当你觉得你没有能量的时候，你记得哦，你要给自己能量哦，就像我们整天唱歌，哎，我们年轻的时候啊，你很有能量的，年轻人的时候他们有这么多事情，当你慢慢中年的时候，你面对太多的生离死别，你面对人生的太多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就觉得哎很忧虑哦。所以我们要有给自己哦， Good day， 是的 Anders 哦，新闻重点已经讲去了啦，阿明你自己看啦，我们这个是聊新闻的啦哈，重点已经说了，聊聊唱唱啦。Winnie 下午好，赵燕啾啊，是的，好。那么呢，所以呢，今天的那个我们知道是，这个第五个嫌犯呢是认识女童的哈、哦、船啊、哦，然后呢，警方也说大家别担心了，很快的就知道结果了。好，我们看第三则新闻。要烟婚下午好。所以呢，我一直在说，大家真的，大家要给自己力量哦。有时候你觉得不舒服的时候，你也别太 bad low。哎，其实我们人就像那个手机呀、啊，我们有时候没有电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充电一下，充电宝可能 charge 一下哦。比如有时候你觉得很忧虑啊，或者很伤心啊，或者很不舒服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求助。可以跟家里的人讲，就跟家里的人讲，不然就跟朋友或者跟闺蜜，好、哦，一定要说出来。那么你说出来之后才能够解决哈。严明在哪？没有人要捉我啦，这么重，谁要捉我？我不会不接啊，捉我来做什么？捉我来费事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一直在说了，大家要给自己打气，像隐形的翅膀，或者像这首。飞呀飞呀，看那红色汽艇飞在蓝色天空，游戏在风中不断追逐他的梦，天空是永恒的家，大地就是他的王国，飞翔是生活。是的，长大了、哦、就像哎，我们的童年哎，要飞，要无形的翅膀、哦、好，讲那么多了，我们看第三则新闻。我们看到槟城的新闻、哦、这个旧渡轮、哦、我相信中年人啊，现在的年轻人很少去坐渡轮了、哦、这个旧渡轮呢 Pulau Kapas， 今天呢我们看到整艘啊，整艘船都沉下，差不多剩半艘而已、哦、然后呢港务局呢就讲严重损坏赶快处理哦。其实这个船放了多久在那边呢，政府也好，有关当局都好，都没有去处理，等它沉了才来讲处理。
所以有时候我们的政府有关当局也是很可爱的，那个船没有用了，没有走了，放了那么久，早就应该处理了吗？你想要卖掉的话，要环保的话，或者是改造做游艇也好，什么都好，要赶快做了吗？哪有等到沉了之后才来讲当做报废处理？所以有时候我们的政府，我只能讲可爱咯。为什么呢？放了这么久的船，这些船都不能走了这么久，放坐让它沉了之后才来讲啊，沉了啦，还要报废啦，能不能先知先觉？哦，真的是后知后觉嘞。我们的政府有时候真的是很可爱的，我只能讲哦，有关当局哈。刚才小虎队啊，是曾经也想过吃胖一点没有那么容易被抓，我没办法，我是天生胖的啦哦。哦，要做坏事发财自己承担就好，不要去害人事的威尼。我跟你讲，发财的话请脚踏实地啊，不要去想有的没的坏心肠，那些你即使你发财了，你有钱了，你良心也过意不去，晚上睡觉也睡不好，发噩梦哦。所以呢，我跟你讲，人呢最重要脚踏实地，脚踏实地之后呢，你睡觉也特别安稳哦。是的，维珍哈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这个槟城的渡轮 Block Bus 既然沉了一半了之后呢，我们的有关当局才来讲，哎呀，我们赶快，因为严重损坏了，我们处理，拜托啦，这个船在那边多久了，早就应该处理了哈，真是的。好，我们看最后一则新闻。所以人生我们一直在讲哦，人生真的是要给自己勇气，给自己加油哈、哦！唱得好，唱得棒，谢谢兄弟啊！弟兄帮笑好，是的，来，我们看最后一则新闻哈、哦。我们知道之前我们一直在讲马来西亚人的护照很重要哦。我们知道，假如说你做护照了哈、哦，不管你有没有出国，你要收好，因为马来西亚的护照是很值钱哈、哦。那么今天我们看到一个全球的调查报告，全球最强。最顶的护照呢，新加坡 number one， 为什么呢？我跟你讲哦，护照是这样的，有些护照呢是没有人要的，哎，你放着偷了没用。但是有些国家的护照呢是很多人要的，为什么呢？它除了免签之外呢，它可以用来进行犯罪活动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马来西亚虽然没有排在前十名，但是马来西亚的护照也是很重要的，所以在这里提醒大家。假如你没有做护照的话，就不用讲哦。假如你有护照的话，即便你没有出国，请收好。马来西亚的护照也是很好用的哦。哎，你带出去，人家喜欢偷你的护照，为什么呢？犯罪集团拿去进行犯罪行为哦。那么今天的调查报告，我们看到全世界呢，第一名 number one。就是新加坡的护照，这个不是马来西亚的，是新加坡的哈、哦。所以呢，假如你有新加坡的护照，你是新加坡人的话，那么好好珍惜你的护照哈、哦。当然，马来西亚人也一样哈、哦。Halim， 我们的省钱达人，下午好 ，Rose， 下午好，好喜欢听我的歌声哦 ，Full Gang Six， 谢谢你哈、哦。我的歌声是曾志伟的声音啦，不好听，但是我愿意跟大家分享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新闻讲到这里，我们都在说，尤其是疫情过后啊，每个人呢都过得不太容易啊、哦，真的不容易。不管你是读书的、工作的，真的不太容易。为什么呢？东西每天每天的贵，哎呀，人心险恶，江湖险恶，工作不容易做啊，马币一直跌，造成我们很忧虑啊、哦，所以很多心理病出现。但是没有办法。我们总是要学习面对，当你长大的时候呢，你要学习面对啊，你做人家的父母，你也要面对，为什么呢？你要面对自己的问题，你还要照顾小孩。那么你年轻人，你也是要面对，为什么呢？你要面对你的生活，你的未来，你的将来哈、哦。所以大家其实生活都不容易啦，但是大家要给自己加油，不要随随便便就放弃啊，更不要去做傻事，好吗？
丹呐，要有勇气。终于做了这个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直言你也一样的肯定。我愿意天涯海角都随你去，我知道一切不容易，我的心一直温习说服自己。最怕你忽然说要，最怕你忽然说什么放弃，记得不要，不管是爱工作什么都好，要告诉自己要有勇气、哦、真的不要放弃，要有勇气，不要放弃、哦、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蜚语，只要你一个眼神肯定，我的爱就有意义。我们都需要勇气，去相信会在一起。人潮拥挤，我能感觉你放在我手心里，你的真心。是的，勇气呢，不只是给爱情而已，亲情、友情，所有的情，我们人生一定要有勇气，真的要有勇气。当你面对我告诉你，当你面对任何问题的时候，你总是会不开心、忧虑、伤心。但是你伤心了二十分钟之后、十五分钟之后，你就要马上醒了，要看怎么解决问题。问题只有解决掉它，你才能够开心。你不解决掉它，你放坐，你永远都是伤心的。所以呢，叫你要有勇气哈。终于做了这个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最重要你自己决定，别人怎么说你不要去理，只要你也一样的肯定。我愿意天涯海角都随你去，我知道一切不容易。是的，人生都是不容易的啦，所以记得不要放弃，要有勇气哦。连啊，接下来唱给你听的哦。谢谢 James， 哎，我好丽丽 ，Marvin， 谢谢你 ，Vincent， 哦，谢谢你没有做过护照啊，林，没有做过护照就不用担心啦，你有护照就要注意了哈、哦、，James 咯，是的，谢谢你哈、哦，帮姜木易，接下来看夜定啊，哇，夜定，这首歌很难哎，夜定，你我约定很快，呐呐呐呐呐呐呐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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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会好好的爱你，傻傻爱你，不去计较公平不公平。你我约定，太难唱了这首歌，还是唱给你听。Kerry， 谢谢你啊，毛斌，谢谢哈、哦。所以呢，记得人生都不容易的哈、哦。passport， 假如你有 passport 的人也要收好好来、哦、不然你的 passport 不见你就呆债了，要出国不容易、哦、而且不见 passport、哦、政府要你去宣誓才给你做的，因为我们的 passport， 马来西亚的 passport 是值钱的有用的、哦、所以你不要以为哎呀不见不是做过咯， passport 不见很难的，比你做登记更难、哦、所以请小心保护你的 passport 了、哦啊，妙计，谢谢你分享了。是的，所以我都一直在说，我们看新闻哦，除了看新闻，我们要给自己打气。人生不容易，所以呢 ，OK， 来给我点赞，马上要下播了。这首歌送给你之后呢，马上要下播了哈、哦。最后一则新闻的 ，Dominic Fu， 下午好，我们的 Super Top Model 来了哈、哦，他也是一个讲师，非常厉害，有才华的。帅哥呵呵，是的，来帮我点赞，帮我分享，我自己也给自己乐一下哈、哦。唱完这首歌，唱一段之后我就下播了。来，还记得年少的事，像梦吗？像朵永远不凋零的花，陪我经过那风吹雨打。看世事无常，看沧桑变化，那些为爱所付出的代价，
是永远都难忘的啊，所有真心的痴心的话永在我心中，虽然已没他。走吧走吧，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走吧走吧，人生难免经历苦痛挣扎。走吧走吧，为自己的心找一个家。也曾伤心流泪，也曾黯然心碎的是爱的代价。是的，这就是爱的代价，成长的代价。人长大了总是会面对很多的问题，所以呢，你要为你所谓的成长付出爱的代价啊、哦！所以不要怕，人呢总是要学习长大的啊、哦！你总是要面对痛苦，面对生离死别，然后最后你找到一个真正的爱的代价啊、哦！是的，孔冠见，下午好，阿玉经理苗记 ，Thanks for sharing， 谢谢你。是的，伟珍，谢谢你，爱你咯。是的，马上要下播了哈、哦。是的哈、哦，所以呢，记得所以呢，记得大家哈、哦，一定要好好的爱自己哈、哦。也许我偶尔还会想起他，偶尔难免会惦记的他，就当他是个老朋友啊。也让我心痛，也让我牵挂，只是心中不再有火花。是的，所以呢，大家一定要加油，好吗？好，是的，谢谢大家。是的，多喝点水，大家都一样哦。我喝水，你们要喝水，天气热。Rose， 谢谢你好，马上要下播了。当然，明天星期四还有开播的，欢迎大家进来我的直播间。好，那么最后一则新闻叫大家好好的保护你的护照 ，OK？ 好，我们马上要下播了，在下播之前呢，还是要祝大家身体健康、平安还有快乐。我们明天同样的时间，下午5:30再见哦，拜拜。